在中国大陆西南边疆的一个苗族山区里，住着一个活泼好动的小男孩，他叫小皮。他是个聪明勇敢的孩子，他跟妈妈还有一只聪明的老猫，喵喵，住在一起。小皮走到哪里，喵喵就跟到哪里。这一天，小皮跟老花猫喵喵一大早就出门上山砍柴。太阳慢慢的落山了，天色渐渐暗下来，可是他们还没有回家。哎呦，这孩子啊，不知道又野到哪里去了。妈妈担心地说，砍个柴也要老半天，天色这么黑，真叫人担心啊。这时候门外传来老虎的低吼声，正好一只老虎经过他们家窗下，听到这些话不禁高兴起来。小孩的肉最好吃，现在赶紧回山上去找他，今晚有大餐吃了。老虎的口水都忍不住流出来了，拼命地跑回山上去。老虎急忙地跑到后山，果然看见小皮正走在林子里。我要吃你，我要吃你。老虎突然一个转身，张开脸盆那么大的嘴巴。小皮吓了一跳，脸都白了，连忙向老虎求情。武大王，拜托你不要吃我，我妈妈还在家里等我呢。哪有这么便宜的事，今天一定要吃你。我太久没有吃小孩的肉了，闻起来真是不错啊。小皮四下张望，他呼吸越来越急促。啊，那只聪明的老猫喵喵跑去哪里了？他真的急得没有办法了。哎，好吧，如果你非吃我不可，我就给你吃好了。小皮灵机一动地想，不过我这么瘦，一身骨头不好吞，就让我先去打桶水给你润润喉吧。老虎犹豫了一下，好吧，那你快去吧，快点回来哦。小皮跑到树林里，找到了正在打盹的老花猫。喵喵喵喵，快起来啊，有老虎要吃我，怎么办吧？花猫懒洋洋的趴在树上打个盹。不要吵我啦。老花猫，快点快点啊，老虎就在那边要吃我，快点醒醒啊。喵喵。别急别急，我有办法，我们先去摘香蕉，跟香蕉叶子越多越好。哦，为什么？我都快要被老虎吃了，你还有心情摘香蕉？喵喵喵。老花猫小声地跟小皮说了几句话，小皮点点头，开心地赶快跑走了。过了好一阵子，老虎正等得不耐烦。怎么还不回来啊？那个小皮是不是跑掉了？忽然看见小皮气喘吁吁地跑来。胡大王，胡大王，快逃！我刚刚在树林里的水池边看到了可怕的鬼王，他专门吃老虎的，专门吃老虎的。胡说，我在这山上住了这么久，从来没有听过什么鬼王的。真的，鬼王是新搬来的，别做甚的老虎都被吃光了，他才跑到这里来的。他身体好高好高，好像一座大谷仓，耳朵好像竹筛子，牙齿咬起来像石杵在捣米，咕咕咕咕咕，你快逃吧。真的吗？走，快快快，带我去瞧瞧。老虎半信半疑地说。这时候天色几乎全黑了，寒风吹来，还有一点阴森森的。小皮领着老虎往前走。哦，哎呦，我踩到什么东西啊？哎呦，臭死人了，你踩到鬼王的粪便了。小皮捂着鼻子说。真的真的。其实啊，那是小皮跟老花猫妙妙用香蕉跟泥土混在一起的烂泥巴呢。哦，这么高的一大堆粪便，那鬼王一定长得很高大吧。老花猫远远地看到他们来，跳到一棵用香蕉叶子包扎起来的大树上。虎大王，你看那边绿色的妖怪就是鬼王啊，他活了几千年，
胡须又长又粗，好可怕哦！瞧，你看，它好长的舌头露出来，一定是在肚子饿了，想要吃东西啊！什么人在这里？大胆的来这里送死啊！老花猫模仿鬼王的声音，敲着树干说：“我是个砍柴的小孩子。”小皮大声的回他：“咚咚咚咚咚咚咚。”老花猫拿着空竹筒，用力的在树干上面敲着。听到没有？我的肚子已经饿得咕噜咕咕了。小孩子吃起来不过瘾。喂，你刚刚跟谁说话呀？老虎一见月光下的绿色巨怪，舌头伸得那么长，已经吓得半死了。现在又听到鬼王肚子饿的声音，更是四脚发软，冷汗直冒。我怎么办呢？帮帮忙！别说我在这里啊！老虎低声的求着小皮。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只不过我跟身旁的木头在说话。小皮大声的回话。啊，真的吗？我不信，你敲给我听听。小皮就一直在敲老虎，老虎已经被敲得非常痛了，还是哀嚎的要请小皮救他。我拜托小皮，快点救我，快点救我，不要告诉他我在这里啊。不过这一次小皮高高举起斧头，用力的对准老虎的头狠狠的敲下去，哐一声，哇，老虎惨叫一声，砰的一声跌倒在地，爬起来以后头也不回的逃走了。这时候一直躲在树上假扮鬼王声音的老花猫跳了下来，喵喵喵，他跑走了吧。谢谢你，老花猫救了我一命。小皮感激地说。他们两个虽然历经了可怕的过程，还真是有惊无险呢。小皮带着老花猫高高兴兴地回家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碰到危险的时候不要着急，冷静下来一定有解决的方法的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小朋友你喜欢吗？逗比公公说故事，我们下回见咯，拜拜。